你们总共看完四片哦？没有没有，完整的。你是看那个网络上的？对，你是 call 呢？哦，网络上面，然后先那个、啊，该可以download的就赶快download下来看了、啊，不然你们不然怎么办？都看没有版权的，不是？那你要赶快看啊，先躲一块啊！啊好，我的九八新闻台，你要说是不是非要不可，三年非要不可的一个军幺受幺幺，礼拜一要进全世界。再下是朱亚的总编辑朱继忠，朱总，朱总你好，大家好，各位听众大家好。过年就雨塞了吗？不是雨塞，突然间有时候啊，礼拜一因为礼拜一以前叫对症下药、哦、啊，突然间有时候都还会很习惯礼拜一。到底要干嘛呢？礼拜有时候是啊，原来要进全世界啊，都看到你的时候就知道是要进全世界啊、哦。啊，那今天呢啊，现在时间呢2:11，我相信呢，大家如果有注意的话，现在都已经在塞车了。嗯，我早上来吼就已经在塞车了。我本来以为台北即将少很多人，结果没想到大家都留在台北，真是、啊、是吗？大家热爱工作。你怎么知道是大家？因为塞车很严重啊。哦，不是，有人还因为没走，因为 B 公司、哎、B 集团有很多人已经放假去了。哦，是哦。对啊，我以为大家都跟我们一样幸福快乐、啊，没想到大家都那么努力拼命。不过没关系，今天呢，我们礼拜、哎、明天后天就要过年，对不对？哎那今天呢、我们先来聊一聊过年可以，我看你们这次有建议给大家去哪边吃哪边喝，吃喝玩乐的，错，然后看错娱乐错啊，这是我特别为我们节目的听众包装的好吗、哦？是你哦，为我们节目的、哦，不是你们什么商作什么。我把每一个故事翻出来看完以后，哦、真的、哦，我觉得今年过年、哎、大家值得看的一部电影。啊、是哦这值得去买的伴手礼 OK 值得去逛的商圈、啊、是哦你特别帮我们选的、哦、对特别帮大家选的、啊、那既然你的心意而且都是大家一般比较没有听过的是哦就一般台北人比较没有注意到然后那如果你去看了那个电影吃了买了那个伴手礼、嗯、你买完以后你再听完我们的故事你会觉得很有价值真的吗啊真的那这样子我今天如果开放观影我开放 PK如果你们听众朋友有觉得比朱继忠更好的建议跟那个的地方好逛的好买的好什么伴手礼呢你们提供进来哎说不定呢如果你们觉得我觉得你们很正点我们就换你们来讲不然你要比我感人的啦那比 你要比我感人的好啦好啦来来来那你来好那你先来好那我先讲伴手礼伴手礼好啊好啊好啊好哎这一期商周哈、嗯、特别介绍了一个鹿港的肉包店鹿港这个鹿港肉包其实很有名，我也吃过他的包子。好，这个叫阿正肉包，阿正肉包、哦。好，这个在鹿港非常有名。但是我们今天要跟各位报告，就是说阿正肉包是一个百年老店、哦，包子好吃以外，对，更重要是老板很有概念，真的，对，什么概念？他现在这个老板好，郑永峰是第八代传人。哦，哎，你知道吗？他有一个。怎么讲叫做销售的这个口号它就是、哦、买肉包长智慧、哦、肉包买五盒分享好书一本送书哦不是什么好书一般我们去买包子都是买十送一嘛 对不对就是就吃给你买了很多包子我再送你一个包子都是包子啊或者我买包子送馒头对不对顶都是这样但是这个老板跟人家不一样买包子送书送书哎呦、哦、我跟你讲他送书送到多厉害送什么书啊因为我们商周最近出了一本书叫、哎、就是巨大的老板刘金标、哎、董事长刘金标他出了一本没有唯一哪来第一对不对是是结果你知道吗我们这位郑老板、嗯、你知道他买了多少本吗多少本他买了快1000本、哎、我听起来好像就是你们商周跟他做不是做业结盟不是我们是因为他买了这么多书我们才发现到说哇怎么有一个人会他莫名其妙来买这些书、哦、因为他不是说透过任何关系跑来找我们买人家行销多厉害啊你看都知道可以买多了只有还送一边专访你错了他买书、哦、不要你的折扣哦真的可是而且他买书、哦、我跟你讲现在大家都知道去网络上买书比较便宜对是啊随时都打79折对他刻意不做他不去网络上买那可以他跑去实体通路的实体的书店去买尤其他是在鹿港对不对他都在鹿港的书店买书买到那些鹿港的书店都知道这位大户、哦、
所以他不只是要买你们的书了，是不是这个意思？是是是啊，他讲清楚，我还以为说他专门买你们商周的书，啊、当然不是嘛。好，要讲清楚，是他买了很多的各式各样出版社，对，你知道他所出的书，好书。我们要讲的是说、哦，我说我们发现他是因为我们出了这本书，他买了快1000本，啊、对，然后我们大家吓到了，是 是，因为通常会买那么大量，都会来直接找我们买，对，可以有折扣，但是他没有，对对对哦，结果他就买那么多，哦、那买那么多，后来我们去调查才发现，干嘛？他过去5年，你知道他买了多少本书吗？不知道。他送出20000本书，哇！那这个人是这个人就了不起了，两万本，两万本，如果一本平均200块的话，400万呢、欸？对呀、啊，对呀、啊，买400万的书送别人、欸，他不是去挑折扣书去买哦，他是买好书，他就是买好他认为的好书，他就拿来送，了不起！来，这个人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做呢？好，哎、欸，400万。不少呢，那包子的利润有多少？然后他可以送书。对啊，所以我真的推荐大家哈，过年路过鹿港的话，可以先赶快去买五送一哦，买5颗包子，送一本书。对，是真的吗？买5盒啦，哦、5盒包子，5盒包子啦，哦，5盒包子啦，那一盒多少钱？一颗20块嘛，五盒，那一盒多少钱？我不知道，你表达一颗，我也没去买过。OK， 5盒包子送一本书，5盒包子，那书可以自己挑吗？他会帮你挑，他帮精心帮你挑选的书。哦，他看你刘俊耀，我看你呢就缺乏呢这个文艺的气息，我就送你文艺的。好，我跟你讲，他送出哈，他最近送出最多的一本书哈，是叫什么？那一本书他送出超过4000册，我不知道你看过没有？是什么？叫《看海的人》。看海的人啊，讲环境哲学的。哎呦，真的哦，你看厉害吧？啊，厉害。环境哲学。他曾经有一个妈妈。曾经有一个妈妈就非常感谢他，你知道吗？因为他就说他的孩子哈，因为那时候可能考试啊或者什么，就是有点丧志。是，结果他去买包子的时候，他拿到一本书，2本书哈，叫《人为什么活着》，还有《当和尚遇到钻石》。他看完那些书以后，摆脱忧郁，得到激励，所以他妈妈非常感谢这个老板，从此每天给他吃包子。哎，真的不错嘞！哎，如果这样，哎，这个是做功德一件呐。真的、啊、功德一件，真的、啊，而且能够把书香呢，整个散播到社会上面，我觉得这个人，值得写，这个、多特别，很特别，很特别。包子店老板，是是是，我看一下他送出的书哈、哎，这几年他最爱的20本书里面，其中5本前5名哈、哦，有4本都联经出的，是联经出版社出的。你看，我不是、我你看我帮我的同业打广告哦，对你不是帮商周哦，这样蛮公平的啦。好，刚才那本《看海的人》也是联经出的，是还有黄坤言谈教养这本书曾经很有名过嘛？是哎，还有我有访问的名人打卡的，对，台湾如果成为一流国家，李宏源的书，对啊，哦、他也送，他最近也在送啊，他也送很多哦 ，OK， 哎，所以你看到就是他真的是。我觉得传递一种文化，就是、蛮好，台湾人其实不是要吃饱而已，嗯，对不对？你现在应该是吃进更多的文化，更多的知识。哎，不错，这个呢，哎，这个伴手礼哦，可是这个伴手礼要跑到鹿港去买，太远了一点。哎，可以网路购啊，网路可以网路采买啊，网路购也可以。而且我特别为大家听众都打听好了，啊这个、初一到初，他过年都不休息，然后宅配，早上9点。好，到晚上7点都有营业。哎呀，了不起！可以宅配。好，那宅配之后呢，还可以买包子送书。哎，那我觉得这个我的第一次听到了。以前买包子都是送那个。今天来上节目不是随便来的。OK， 好，来，好，那这是伴手礼。伴手礼。那还有什么？还要跟我们分享什么？看电影。看什么电影？这个过年应该要看的。看电影。过年这个假期应该要看。看电影。啊、这部电影听说你看过。看电影，如果比我看的更快更早的，我相信已经没有多少人了。拜托你要跟我们包子店老板一样，好不好？好。看都要看有版权的嘛。不是，可是那要去电影院看。等版权。要支持电影产业嘛。是是是，有时候。不要都在网络上看啊。啊，可是有时候很慢啊，你那个片商什么时候要把那个电影引进，什么时候要上院线。高肉肉等哎啦，对不对？但是我现在，你现在跟我谈什么，我可以马上就跟你讲。比方说，你现在要谈什么？哎，我看什么电影？我今天想推荐大家看一部电影，什么电影？模仿游戏，我看过啦。你看，马上好看。而且我想，这个男主角，我认为他应该要拿奥斯卡金像奖。哎，他这一次被演的真好，提名了8项提名、真的吗？对，哪一个？这部电影在奥斯卡得了8项提名，其中这个男主角就很有可能最佳男主角。OK， 哇，太棒了！这部电影我就啊，大家都还没看过嘛，我不要给你们破梗。对，但是他讲的就是讲一个电脑的故事，
什么电脑的故事，电脑的前身啊，当年我是创造电脑的概念这个的人，对，一个数学家，是是 是, 是，一个先驱叫什么？叫什么？这个先驱记得吗？这个先驱记得吗？他叫什么名字？看完电影都忘了人家名字。哎，他叫什么？图灵。图灵啊，对对对对对 ，Turing， 对对对对、哎、对，他是我想他艾伦图灵，他是在呢为了要破解呢这个二次大战期间呢、啊、这个人家的密码，德军的密码，然后他去做出一个很大的、很大、很大、很大的一个电脑去算它，去运算。简单说啦，跟各位报告，哎，苹果有一个 Mac， 是一个被咬了一口的苹果，对不对？对，苹果电脑是的哈。对，据说啦，外传说贾博士当初用这个 logo 是为了要追念图灵啊、哦，真的啊、哦？为什么？因为图灵创造的是什么？人工智慧的先驱，是因为他相信未来的机器，那时候还没有电脑的概念，是。但他认为未来应该可以用人的这个发展的这个机器，他、可以模拟到跟人一样的思考。对，而且你知道吗？在电影里面就有这一幕，哦、他就拿着苹果是吃了，没有，他最后是因为吃了毒苹果死掉。好、哦，那所以大家才说啊、哦，他是自杀的嘞。对，那当然是因为背了一些冤屈，背了一些不白之冤。好，那至于什么不白之冤，请大家自己去看电影。对啦，这个电影要等到你们。但是我今天要特别讲是说、因为这部电影的男主角，我觉得非常值得介绍。来，这个男主角来，他叫康伯拜区。嗯，好，这个大家如果有看那个《新福尔摩斯》，对，大家都应该对这个男主角印象很深刻。还有异象，我觉得他长的是异象。好，那各位讲一下。你在看他在福尔摩斯里面，他是一个侦探、扮演一个侦探角色，他会有一些打斗的场戏、对，这个场景嘛，对不对？哎，你知道他为了要在这种动作片里面可以能够身手比较矫健，是，你知道他还去做了什么事吗？什么事？他去学了这种练习这种舞台格斗的证书、欸，哎、哦，他去拿了这种格斗证书啊！哇塞！然后他是英国人。对，他为了要适应不同的这种英语发音、口音，对，所以他还去拿了各式各样的证照，哦、包括美国的口音。所以他去演美国片的时候，对，那个梅丽史翠普以为他是美国人，对，没错，梅丽史翠普还说哇，你都听不出来你是英国人呢。哎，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现在去 YouTube 上面去看、啊、在 MTV 的那个电影频道里面，他接受主持人访问，在。60秒钟以内、他模仿了11个包括史恩康纳莱这些著名的演员讲、话，哇，好厉害，这个哇，那这是苦练的，他是苦练型、而且最重要的是你仔细听哦，他不是模仿表情而已，他是连口音他全部模仿、所以有英国人，有美国人，有澳洲人，他全部厉害吧，所以他下苦功。所以这个人呢，一开始我看他的电影的时候啊，因为说服跟他演的那个电影叫什么八月什么新，反正就是八月新风暴，八月新风暴，对对对对。那他呢，在那个里面呢，真的你也不觉得说他是英国人。我第一次看，然后后来我发现哦，他演福尔摩斯，那结果他的口音怎么那么重，你知道吗？才会，所以才慢慢。我刚才讲说他们在英国，他们居然说你要讲英国的南方腔，是你也有认证；你要讲美国口音，他也认证，所以他去把这些口音全部学会。哇。好，这厉害、这个人哈、我觉得他很特别是什么？他认为什么事情都要做好准备，所以他认为准备是一件对一个成功的人来讲非常重要的事情。是，你知道吗？他在中学毕业的时候，他没有马上去申请大学，是他花了半年时间去跟一个做香水的老师，去学习香水搭配的各种知识。哎呀、所以我觉得蛮特别的、你看、他的家庭出身是不错的，是，但是他并不是像大家赶快是往贵族学校或往名校里去挤，是，但他为了要探索自己、嗯、所以他去学这些知识、嗯、然后弄完了以后他又去干什么、他的大学同学都在泡玩社团泡夜店，对，他用自相工作存下来的钱，对，对，跑去西藏，哎呦，跑去西藏，对，去西藏干嘛？去西藏流浪了大概一年，是去探索自我。他一方面去教那些僧侣讲英文，是一方面就在那边生活。哎呀，难怪我太太，你知道吗？哎，对，应该说去年了、啊，是去年某一家大公司哦，也开了一个蛮很优厚的待遇，要我去那边哦做一个职务这样。结果你知道吗？我太太怎么讲吗？我太太说不准，不准去，是工作，
你如果要去那个工作，我就给你一笔钱，你去西藏好了。嗯，哎、欸，干嘛呢？我说这叫我去西藏干嘛？他说你去想想你的人生。啊，真的嘞。对、啊、跟这个一样。可是我后来我没去，我到现在还没去。所以去西藏可以找到自己的人生了。没有，我觉得去哪里不重要，重点是他愿意去做这件事情。对啊，好，他为了要停下脚步，他为了要去思考说我自己接下来下一步该怎么做，嗯，对不对？他会去找香水师傅去学，然后去西藏自我放逐，然后最后再去念戏剧学校，嗯，好，这样的磨练出来，然后演舞台剧，然后接电影，然后每一部电影他都，哎，他为了演图灵啊。他把所有二次大战的这些有关他的史料全部读完，是，欸、他还要去模仿，因为图灵在里面是扮演那个有同性恋倾向的人嘛，对，好，那他还要去模仿，不是倾向，他就是同性恋，好，嗯、那 anyway 他就去模仿这些动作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演员的演技是值得大家欣赏、嗯，所以推荐大家今年过年如果你要看电影的话。应该要去看这部模仿游戏，太棒了，一定要去看，因为我已经看过了，但是我觉得这电影真的可以看的几遍的都是很正点的，对，比那个什么鸟人比那个都还好、哦、真的吗？对对对，鸟人我看过、哦、鸟人我也看过了，那最近因为都是布达佩斯大饭店也要好看、哦、真的真的真的好，那这电影我都看过了，那不过这个是应该是228档期才会上片、哦、对啊，那等很久了、哦、所以大家是先把其他比较逊一点的先看完，对不对？哎，好，再来看这一部好看的电影。那看电影的时候呢，是请大家就特别欣赏男主角的演技。好好，那所以这是什么？这是我们你建议大家过年要看的电影。对，应该要看的电影。是好， okay. 那我想这部电影，一方面你是欣赏演技，另外一方面我想认识图灵这个人。嗯，好，那图灵这个。应该是一个资深的一个数学家，然后他、非常年轻，对，好，就拿到了非常多的这种学术的二十几岁皇冠，二十几岁就已经等于是23岁拿到英国剑桥大学国王学院的院士、欸，是，他不是大学毕业哦，是拿院士哦，嗯，那你知道是一个非常有天分的数学家，是，那他传奇的一生，那我想台湾很多朋友可能不太知道这样的一个人，嗯，那但是我想借由这部电影。让我们可以去对于科技产业，因为我想今年2015年对人工智慧，对，好，这种机器人啊，人工智慧是一个非常大家投资领域上大家都很想知道的一些知识。嗯，那从这部电影你也可以开始知道这个知识的一个滥觞到底是怎么样开始的。对，那我想值得大家推荐给大家。嗯，感谢朱继忠啊，那个电影啊，有吃的包子，然后看个电影，那再来呢，去哪里逛逛呢？再来哈，建议大家哈，应该要去好几个商圈去逛逛，因为这一集商周特别介绍了台湾几个从那种破败、嗯，然后重新经营起来的商圈。哎呦，哪几个？哎，我们从南到北都有。从南到北啊，那我们可不可以从北讲到南？可以啊，可以啊，因为大家就住在，因为我们的听众朋友住在北部的会比较多一点嘛，是不是？是。那北部呢，有哪些是什么商圈是？重新整理过的，然后呢，它现在是新的。我们单单商圈在台北，大家最有名当然就是迪化街啊。迪化街不新啊，哎，迪化街，但是他们已经巧巧做了很多变身的动作。如果你有去迪化街的话，对，哎，你知道吗？现在在迪化街的最尾巴、你可以吃得到一个台湾很特别的料理，叫什么？叫贵州菜。贵州菜，哎呦。贵州菜你有吃过吗？没，哎，贵州我你去过？贵州菜我去过了，我吃过，但是在台湾就没有什么印象。哎，尤其他们炖的那个火锅、用的那个锅子，哎，很特别。哦，真的吗？大家什么锅？大家可以特别去看一看。哦，好，那个今天我们不是要特别介绍这个？哦，因为迪化街大家可能很熟悉了，很近嘛。好，对不对？那所以我想介绍特别介绍的是什么？很多比较好，特别是西螺的西螺。塞雷切坎啊，这是我们小时候看跨影的，知道塞雷切坎。到底西螺介绍什么呢？进广告，广告之后呢，我们去听朱继忠。朱继忠很难得呢，来跟我们介绍吃喝玩乐 的东西了、我们看他是不是呢，可以介绍出什么新花样。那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也开放call in好了，好不好？对，你就要开放call in啊，不是要 PK 吗 ？OK， 进广告，广告之后去聊。好了，九八新闻的刘俊耀瘦又要朱继忠在我们现场，继忠你好，你好，来，朱继忠今天跟我们大家呢，谈谈这些呢吃喝玩乐，你其实一
一整年来都是跟我们大家说怎么赚钱，对不对？那赚的钱呢？今天要告诉大家怎么去吃喝玩乐哦。过年嘛，是，对，总是要把钱赚的钱花一花。而且虽然朱继宗比较少去吃喝玩乐，但是今天能接到吃喝玩乐，是因为他携带着后面一个这么大的媒体商周帮他们做的呢这么多的一个采访报道，所以他今天呢出来跟我们大家分享哦，我们就呢，姑且听听哈，来看看我们的创意，看看我们的创意。但是好不好，我跟你讲，我们也开放 coin 了，好不好？我们开放 coin 来 PK 嘛。是是。如果大家建议的呢，有更好的伴手礼或更好的去一个可以逛的逛的地方呢，可以吃可以玩的地方，你从现在开始随时 coin 进来，我们随时接嘛哈。那、但是随时接嘛，过年要有感人的故事哦。好，我先来介绍。我刚才讲说，C 罗，大家想到 C 罗就塞雷去看，对不对？再来 C 罗的酱油。酱油，对，没错，酱油嘛，是酱油，对，名产。好，酱油。那C罗有一个延平街，延平街好是做什么？这个街呢，其实不大。那原来它大概有100户，哈，100户人家。是，它这个100户店面，哈，那可是因为最后很多年轻人几乎都到台北来，对，然后剩下的只有一些老的这个老人还留在当地，是。最后你知道那个100多户店面剩下5家，嗯。5家店面哦，剩下5家店面，然后那有一个这个西罗人，好，一个西罗长大的孩子哈，那他因为他原来是一个传播公司的高阶主管，后来他退休了以后，他就回到，因为要回乡去照顾爸爸妈妈，对，然后他就发觉哇，怎么邻居从小时候在那边玩的很棒的一个地方，对，现在变成你好像那个街上根本看不到人，落寞，很落寞，他觉得很难过，是，所以他就看到政府有一个计划，就是说你可以振兴这个老历史街区的活化计划。哎呦，就文创的那种概念。对对对对对，他就去申请，申请了5次都没过关，最后被他给申请过关了，他就希望把他们这条老街延平街是能够重新复活。那后来他申请过关了，理论上按照这个计划的话，政府出70%你去修这个老宅，是，然后你个人你只要出30%，那很棒啊，很棒，你认为很棒对不对？70%呢。好，那他问题就碰到第一个，他看相中了一道老宅，有78年的一个老建筑，三进的这个老建筑，是原来的一个茶行，是在延平街上，是，结果那个而且这个屋主啊，现在第三代，这个孙子是议员哦，好，那他只要出多少钱你知道吗？总共他只要出300多万，快400万，占30%，对，哇，那政府要帮他出了大概要700万哦。问题是他出300万，300-400万而已嘛。但是大家想一想，这条街上只有5间店面，那你愿意把它重新修好吗？哦，对不对？投资就没有人会愿意开第一枪嘛。你要投这个钱的话就很麻烦了。没get起啦，就怕说只有这几家而已，怎么get起呢？对。好，那结果呢？我们这位这个发心哈，要来修这个老街的这个老板呢，他就去募款。先找企业界的先赞助100万，把第一期的款付掉，然后第二期的款呢，他怎么想呢？他就来台北，靠着他过去的关系找了一些艺术家，要去卖画，就去卖艺术作品，是，结果被听说乡亲都给他冷嘲热讽，谁明说怎么可能在我们这种地方，不要闹了，谁来你这里买画，结果他不断的奋斗，亲朋好友全部找完，最后轰轰烈烈卖了120万。哎呦，那还是有点成绩吗？那因为这个样子，他做完以后，那屋主都被他感动到了，所以屋主也回去找家人讨论，重新来弄，也出了100多万，然后参与这个计划。所以他们就是这个在延平街上，第一个被修复的这个老建筑。哦，那他们卖什么呢？你修复之后，你要这个街一定要有一个什么？你要卖什么、啊？对，好，那这个对对这个就是又是另外一件麻烦事。你不可能叫他们重新回来去做原来的东西嘛？对于是，他就开始到处找人，希望年轻人有艺术家能够进去。对，他就这样一直做哦，很多年轻人，他就跟他讲说，你前面半年我给你免租金，是，后面半年。你只要缴很低的租金，那这个租金呢，你可以用修缮这个房子的费用来抵偿，那慢慢的就把这条街重新活过来。是，现在哦，他从只剩5家店，现在修复了44个，哎呦，44间老屋都被他修复了，
哎啊，都是有政府的补助的，这样子，用这样的模式就对了。有这样的模式，也有你没有得到政府补助，但是因为新的人愿意进去。那它有什么的特色？现在修复了之后呢，特色在哪里？它是有做出了什么？比方说，它有卖很特别的东西，还是说他们的那边的艺术品怎么样，还是怎么样？好，第一个特色是什么？第一个有很多艺术家，外地来的艺术家进去了，当然也有卖当地特色的产品了。哦、好，有很多年轻人、嗯，原来就是西罗的这些家乡出去的年轻孩子，他可能在台中啊，在哪里工作的，嗯、他就回去。嗯，好，有的是卖酱油，对，好，有的就是卖这个爸爸生产的腰果啊，这些当地的，对，当地的手工制造的，这些产品，嗯，更厉害的，你知道吗？哎。他还去找了很多国际志工，所以在国际志工，国际志工请他们来，比如说像现在都有什么以工换术啊这样的，嗯，好，那他在西罗他也做这个，所以他们在农村，他就让这些人来台湾，有韩国人，有欧洲人，来这边学习，嗯，好，怎么种菜，嗯，然后甚至帮他们修复老街，嗯，所以你现在在那个地方，你可以看得到比利时的志工哦，在那边帮他修复古厝，是。哎，那你所以哎，西罗开始有洋人进驻了。哎呀，好哎，这个叫西罗什么？延平老街。哎，这个东西啊，也许人家在现在我不晓得网络上面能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宣传呢、啊？嗯，应该也是会有输入关键字，能够找到具体的地址位置哈、哦，地理位置，我想大家就自己去找，好吧？西罗应该也不难找了哈。哦哎哎，对啊，我们的我刚刚说要开放 call in， 可是忘了报电话啊，02-8369-3398，02-8369-3398。如果你有过年的呢，好吃好玩的啊，好的伴手礼可以推荐给大家呢，也大家来跟朱继忠 PK 一下，好不好？刚刚朱继忠呢跟我们介绍的什么？这是西罗的延平街，还有呢，是啊，还有什么？另外一个我觉得很值得推荐给大家哈、哎，是台东的铁花村，台东啊。对，台东的铁花村，台东的铁花村没听过，哎，你没听过，没听过铁花村。铁花村在台东是超有名的，啊、是吗？因为这里呢有很多，最早开始的时候是因为很多台东出去的歌手，哦，他们回去，嗯，好，能够支持他们的音乐的活动，哦，所以包括什么胡德夫啊、张震岳，他们都回去唱过，哦，是哦，好，就带动当地的这种音乐的气氛，哎、所以把这样的一个音乐气氛弄起来以后，是现在你知道最有名的是什么？哎。过完年就要过什么节？过完年元宵节嘛。对，元宵节。对，哎，他们现在还有这个，因为他们台东有做热气球，对不对？对，所以他们开始设计这种热气球灯笼。嗯，好，哎，有点像天灯那样子的。哎，对，对，天灯是那种方方的这样子，对，但是它热气球是有点椭圆这样子是圆的、哦、好，那而且它设计，因为很多的这种文创的。创意进去，很多年轻人都投入进去以后、嗯、他们就想说、欸、可不可以我们原来如果你的灯笼你只是自己我们自己把它买来做起来 放在那里它就是一个很大的投资可我如果让很多游客进来他们自己手绘然后他们花钱好那花这个他们手绘了以后他把它吊起来放在那个地方是它是不是就变成一个很好的布景是、啊、然后当你的灯笼放起来5000个的时候、嗯、哦树大便是美，大家是不是就会觉得那是一片灯海？对、欸。那请问一下，你做这样的一个灯花灯的展览，嗯，每一个人个人的手绘都在这个灯笼上面、欸，是是是。比起你在台湾各地看到那种政府砸很多钱去做的，还要有意义，更有意义嘛？对，而且每一个人都参与到民众去那边、欸，哦，那说每一个人到时候是可以像放天灯一样。一起把它放，没有，他们就是展览，就放在展览而已，整条街这样挂起来。我以为他们要整个都把它，你知道吗？这个创意被谁看中了？被加拿大的魁北克省的热气球这个主办单位，热气球节的主办单位相中，跟他们订购10000个。哇，那这个又……所以我跟你讲，铁花村已经红到加拿大了啦。哎呦，那我先进广告，广告之后呢，咱们再听朱继忠还有什么或刚哎好吃好玩的要报给大家，进广告。好了，金牌现场刘俊耀、瘦幼幼、朱继忠在现场，继忠你好，你好，来，刚刚讲那个花梨，哎，不是台东的铁花村，哦，来，还没讲完呢，铁花村、欸。其实我最想去旅游的地方就是台东，哦，真的，哦，因为我觉得台东哈、哦、比花莲哈、哦、那个脚步更慢、嗯，对，好，而且更有那种原始的风味。我以前念书的时候，我常常去台东啊，因为我呢同班同学
就有三个是台东的原住民，是，所以呢，在台东像南王啊，嗯哦嗯、那个很多那边很多的这个，哎、有住阿美族的、哦、也有住这个泰雅族的，嗯哼，哦不，讲错了，卑南族啊，卑南族，卑南族、嗯哦、所以说我去那边哦，我就很爱他们那种山地。这个、尤其是原住民的那种环境，现在台东有很多民宿，哎，好，那你去住，当然过年的时候会很塞车啦，会挤爆了。对，那但是大家如果说你不是过年的时候的话，哎、你去那个地方慢慢的，真的很慢，好去住民宿、嗯，然后骑着脚踏车逛台东市区，然后傍晚的时候到铁花村、哎、欣赏音乐，哎呀，然后做一些当地的采购。哎、哦，是，哎，这个地方哈、哦，这个市集哈、哦，它强调是什么？你知道，哎、在地有机跟原创。哦、OK， 有机好，那我举几个例子给大家听一下。嗯，这边有卖奶酪，哦，奶酪大家都常常吃，是，好，你都经常都知道。可是他用的原料都是出入牧场的牛奶。哦，那这个在地，对不对？好、嗯，那他要这个有精油卖手工肥皂，嗯，有精油，嗯，那个精油也是当地制作的。这个手工的精油哦，好，然后饮料吧台使用的洛神花杭菊、嗯、一样都是在台东当地种的，是好，那所以你看到的这些东西哈，就是都是非常有自己当台东当地的这种原创的这种色彩，嗯，那所以很建议大家，如果你过年有经过台东的话，去铁花村享受一下，听听音乐，好逛一下市集，是好，那特别是欣赏一下他们的灯海。OK， 好，那已经走到东台湾了呢。哎，好，那还有什么？哎、欸，我们后面还剩下两分钟而已，赶快再多介绍一下。这个今年我也要去的啊，在那里？新色的花海。哎呦啊，这个新闻好像做了好多次了、哦。对对对，这个921哈，曾经它没有是重灾区，它不算重灾区，是，但它都在重灾区的旁边。是 是，因为什么东石神冈全部都重灾区，它就在东正灾区旁边，可是它把它重新振兴起来，哎、欸，对。樱花林是好，就大家看现在赏花都去那个地方。不，因为樱花有时候你赏花到武林农场那个一塞，嗯、我想塞车塞到爆了。是新社现在，所以听说现在新社要去也是塞车，也是塞得很凶哎、欸。对，也是塞车啦、嗯，但是就是一个不一样，然后离台中比较接近，嗯哼，好，然后大概500公尺的一个丘陵地带、嗯，是，然后你就可以去欣赏当地的一些这个他们的庭园的建筑。OK，、欸、我为了。看了一下，我也被吸引到了，是，我就去订了一个他们的这个晚上一个很高的在海拔最高的一个餐厅。哎呦，还有真的、啊，我一去问，我打电话一问，哇，啊、台北的价格，哎呦，真的啊，嘿，他只剩下晚餐还有可以订，因为我想都被订满了，全部都订满了。哇塞，那整个过年的时候，我也这次过年，我看大家要去抢个餐厅位置都很难。是，那而且我看了那个，他、啊、有什么特别？他吃很特别吗？第一个吃的是创意料理，是好，就是而且最重要的是它是整个日本的庭园建筑，嗯，哎、欸，它的这个整个建筑，好，我没有时间再让你讲了，好不好？希望大家呢过年呢可以玩得非常的愉快，今天非常感谢朱志忠到我们现场，谢谢，谢谢，新年快乐。